叶华老师，请出示一下审批单。好了，再扫一下你那个校内二维码。二维码。啤酒确认完成。36.3。10分那样式从家出门，骑着自行车往这儿来。晚上我们是6点多点，家远的就不回家了，基本都是走道和骑自行车上班。要做到每一位同学拿到手的、送到手里的都是热乎的饭菜。戴4层口罩，戴1层厚的，3层薄的，感觉喘不上来气儿了。全方位的消毒，真是一身汗。所有的人员没有调岗，全部没有休息。我是党员积极分子，我要严格要求自己，在这次疫情当中，我们都多做一些。2份12哈，刷卡成功。1800余户住户，大概是1140个单元左右。每一个楼啊都是7层8层的，我们需要逐层逐户的去发放。我们有的同志也是这个腰间盘突出、腿有滑膜炎的，这些情况都存在。但是我们这个同志们吃着这个止痛药，这个坚持把这个工作完成。应该说我们大家其实心里就有一个信念，一定不能让这个教职员工咱们的住户呢，这个出行或者是这个居家呢，这个有任何的影响。要是气温非常低的情况下，20分钟或者30半个小时进行一轮班，不管条件有多艰苦，站好门岗，守好门，绝不让疫情危险踏入校园半步。有问题的人员严控在校外，那么形成一道这个防火墙。您这是刚下班是吗？对对对，刚下班出来，哎呀，这真闷热呀，马上面临着要退休了，所以说呢，这一次呢，觉得是在自己的职业生涯即将要结束的时候，能为这个社会尽这个一份责任，把这个师生的健康，作为首要的任务。它是人和人之间传播的，风险性也很大。但是作为一名党员，我们不能惧怕这些，我们还是要冲在第一线的。疫情在前，责任在肩。有时候这个眼睛，这个眼镜就出霜了，就看不到。完了，我们看。现在已经出霜了。对，你看病历呢，也特别的，就是费劲呢，没有办法。我这一天发了1瓶水300毫升，我们到现在连50毫升的水都喝不上，不敢喝。喝完以后，我们上厕所的话，这套隔离服装就废了。在近期这个资源特别那个缺失的情况下，我们就是能省一套尽量省一套。你是我的一切，我的全部，向往你的向往。过年也没有休息，因为学生这个安全是我们现在最牵挂的。哇，那您走过来得多长时间啊？一个小时，这两天滑的1个小时10分钟到15分钟这样式的吧。我对公寓特别也有感情，也有这份责任，也为了公寓的安全，也为了大家的安全，我就是能做点啥做点啥吧。您这么大岁数了还坚守这一线？因为我爱这个事故，我拿公寓当家了，拿同学当孩子了，自己没有困难，同学高兴，这就是我的工作，我就快乐。老师就特别贴心，然后每天都会关心一下今天的每一天的行程，包括我们学院也给我们送了一些物资，
啊，尤其是口罩啊、面包啊，包括牛奶啊这些。我们饮食中心的一个同事已经连续很多很多天没有回去了，就在昨天的时候，过于想念自己的亲人吧，然后就隔着这个窗户，应该是在他在楼下，他的爱人和孩子在楼上，这样的有一个这样一张照片，然后呢，紧接着就说，我还要继续回到我的岗位上。中国加油，哈工大人加油，饮食中心人加油。我相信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里，只要我们坚守岗位，做好防护工作，我们一定会取得最终的胜利。我认为作为我们年轻人的话，就是说相信祖国，相信政府。困难不怕哈工大世家，作为398名哈工大公寓人之一，我们定会努力同心，坚守岗位。请全校领导师生放心，中国加油，武汉